接下来我们要跟各位老师介绍一下他的一个范本，页面的范本。哎，你说很奇怪啊，我们就这样就打网页打进去好像就好了，可是这样不太够。你看一下我们左手边，我帮各位规划几个哈。最常见的就是老师有时候也许你上课会有一些什么补充的资料，有没有？假设你要放进来，在这边有没有这个补充教材？那一般来讲，可能老师补充教材有可能是连到外面的网页，也有可能是你有准备的，比如说 Word 档啊、简报档啊，对不对？甚至是影片都有可能。那怎么办呢？所以要一个档案柜吧。有没有发现这里就有一个档案的资料夹，对不对？那这里有两种方法哈，有两种方法。一种就是说，你可以把你的档案直接上传到我们这个协作平台里面来，但是这样的呢，就是占那个100MB 的空间。好，那第二种方法，我们如果老师有进去看这边，不知道老师有没有用过？你进到这个邮件以后，旁边是不是都有一个叫做云端硬碟？有没有？这个就是你的网络硬碟，所以你也可以从这边档案进来。那么这两个以外呢，这里有十，各位的是20G 嘛，所以应该就可以放很多。那么第三个，如果你也不想要占这里的空间，就直接用超连结的方式就好了。连到别人家，跟图片意思一样，反正发到别人家嘛，我只是做一个超连结过去就好了。那个档案不是那么重要的，就不用占用我们的空间。所以您可以从这边哈，你看这里有一个他做的比较不好的，就是你有没有发现新增档案、新增连结？但是这个档案里面，你看我们档案总管老师会不会建立资料夹？会，对不对？因为建立资料夹也在这里，所以他把这两个混在一起。你看我按一下。好，你可以直接选。好，那这里啊，抱歉了，新增资料夹在这里，有看到的哈，这比较奇怪一点点。可是呢，我蛮鼓励老师，就是稍微把你的资料分门别类一下，不然通通放在桌面，也有满出来的一天嘛。老师的电脑桌面有满出来过吗？哇，老师这样习惯都很好。我的话曾经满过好几次，所以我现在都不会满了，因为我有把它分类。好，所以我可以在这边增加一个资料夹设定好，那我再把档案丢进去就好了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就从这边单纯的新增档案，比如说，我们的简报档案，我就可以放进来。我这边上传还蛮快的，5MB 多嘛，有没有发现一下就上传完了？对，因为只有我在用嘛，对，所以会比较快。好，那这个你可以参考一下，这样就进来了，有没有？就进来了。你滑过去，在这边你可以直接检视。好，那如果呢，你要连结，就是这个档案是来自别的地方的，我们就直接从这边去选择，好，直接去选择就可以了。这样老师应该就没有问题了吧？对不对？所以它可以像这样子哈，那去做。那所以呢，像这个呢，我们就称作，你看在，如果老师觉得页面不够的时候，这里有一个叫新增页面，新增页面哈，你看一下。他就会要求你选择所谓的范本，有没有发现有三总共2、4、5个，对不对？我们刚刚所看到的那个就是哪一个？叫做档案柜。也就是说，你一新增的时候，这个页面就会呈现像这种档案总管这种历史的清单的方式，让你可以把档案上传上来。这样会的哈。好，所以我就把画面还给老师，老师可以先稍微找看看左手边的这个。那万一老师觉得这一页的标题不太喜欢，可不可以改？可以的，因为你现在看到这里，我现在这个标题叫做这个名称，对不对？这个名称，如果你要改这个的话，对他来讲叫做编辑这个页面，在这里。好，你把它点一下，有没有发现这里就可以改了？您也可以针对这个页面做一个说明，比如说我这里就是放跟教材有关的相关档案，好，补充档案，你把这边打进去，那好了之后记得按一下储存就好了。甚至老师可不可以插入图片？有没有发现一样？你可以从这边把图片把它加进来，因为上面这一块呢，这一块就是它的那个网页的编辑器，好，就是我们一般的网页编辑器。那么这里有一个大家可能在 Word 都会的，有没有发现有点熟悉的感觉？老师在 Word 里面有没有用过2栏的、3栏的，对不对？一样的，所以它你点进去之后，它就自动帮你分两边。
左右两边。如果老师有这个需要的话，好，你可以向上去做一个调整。OK， 那我就把画面还给您喽。所以您可以先认识一下什么叫做档案柜。好，档案柜的部分，你有需要增加这个页面的时候，你就可以从这边把它加进来。好，我们刚刚看的是这个档案柜的哈，那么再来看一下，我们回到外面来哈。其实事实上，如果老师新增的时候，如果你是单纯一个页面，比如说你看功课表，功课表是不是就直接一个就好了，对不对？而这功课表呢，我把这个所谓的行事历整合进来，老师除了可以用 Word 的、Excel 的去做以外，其实也可以用这样子。但是因为这是属于我私人的，所以我用忙碌。嘿，那如果你是要给同学看的，当然这就是要公开的。好，它公开行事历公开有分两种，一种呢就是完全让你看到里面内容是什么，所以你可以知道我现在这个下午这个时段是忙碌的，因为我有设定进去。那么如果你公开呢，有公开但是不想要让人家知道，你只要知道它是忙碌状态下，就是像这种样子。好，其实我给老师看一下好了，我的行事历是有分亲朋好友，我赶快，小朋友有小朋友的行事历，我的行事历是这样子的，但是你不用看那么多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把我的拿掉，这个就是你刚刚所看到的，真正看到是这样子。所以老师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？行事历也可以分开，你们都没有，因为都没那么忙，还是反正已经忙到都混在一起嘛，不要定，反正就是忙嘛。其实说的有时候行事历分开，我们要做管理比较方便。事实上，现在这种行事历的方式有很多很多，那个什么学校行事都改用这一种，因为大家可以共同编辑，就是比如说我学校一个大家的，然后如果谁的就可以加进去。只要你有共用之后，我就可以加进来。不是只有自己的哦，你看我还有增加其他人的哦。你看其他人的行事历有没有？我有其他学会的行事历把它弄进来。那我要看的时候，我就可以知道说哦，什么时间这个，甚至这个部分啊，老师平常如果你有排这种行程，请问有没有可能会忘记？偶尔会忘记，对不对？如果你随身带着智慧型手机，又随时上网。那是没关系，但是你这么喜欢带着它吗？随抠随到哦。其实事实上这个行事历啊，如果老师您通过所谓的行动电话认证，不用一定要能够上网，你只要他会用简讯提醒你，也就是说时间到了，比如说你看我建立一个新的，我在编辑活动的时候，它最下面这有一个 SMS 有没有？这就是简讯，30分钟之前会提醒我。所以有时候我不小心会忘记，我就看到简讯，至少我会看哦，知道说这件事，那这个不用钱，这没钱，好、哦，至少到目前为止是这样子，所以除了说弹出讯息，这是你有在电脑前面的，那你也可以这样用。等一下我们会跟老师稍微分享一下这个怎么做，好吧？好，那你先看一下，我们来把这个部分加进来。那如果老师要增加这种页面的，你看哦，我先新增。也就是说，像我们功课表只会有一个而已嘛，不可能会有很多个的。那我就直接功课表，然后这就是网页形式就好了。好，网页的形式，那它呢就是很单纯的，比如说我先用一个 test 好了哈，好，按建立，它就会给你一个空白的页面，然后直接放。好，进来了有没有？就跟刚刚一样，对不对？都一样的，可是哪里会不同？在这边。也就是说你这个里面完全是空白的，那跟部落格还有一个最大不同，我们一般部落格是不是就只能编辑标题跟内容，请问可不可以上传附件？有时候像我们在做公告的时候啊，对不对？你是会需要有用到附件的功能。你看哦，我们在下面有没有发现有一个附件的功能，你可以上传附件的。也就是说我假设你是坐在新闻或者是有时候报名表，我们要请的党就是同学啦，哈，或家长去把那个报名表下载下来，你就直接把报名表放上去就好了，那他就可以自己回家再去填写完处理就可以了。好，事实上如果要做线上报名，我们不用这么麻烦了，只是说这个比较特别，跟部落格是不一样的地方。
好，那如果呢，您的这个要把它插入日历，就可以从这边过来。嗯，从这边，我们先请老师试看看，先建立一个新的，好不好？我先取消一下哈，先从这边试着建立一个新的页面，点了，给他一个名字，然后这边选择网页。等一下，我们让老师实际上把那个，就是你的行事历把它放进来，可以吗？好，来，我把它们还给你。